这是给河南商丘的粉丝定做的缅甸花梨木生肖茶盘。粉丝说它尺寸不需要很大，70×42左右，要求茶盘左上角雕刻他们夫妻生肖，一个属猴和属猪，盘面简约一层要好排水，右边开烧水壶位置，做好之后上清漆。好的，这就帮他安排。下面看一下制作过程。